今天出门了，然后有点晚了，不想出门了，给屋里订了份外卖，大家猜猜看，小串，哎，非常诱人啊，一份小份的虾尾，乖乖的，我快吃完了这个虾尾，我才发现我没有开手机，给大家看一下啊，此时的我感觉自己像个憨憨一样，那重新再说一遍吧，这个虾尾，先尝一个这虾尾哈。不赖，有点辣，吃着下回不能停。太香了，如果朋友们那地方有特别好吃的炒面，一定要告诉我，有机会我一定要到那个地方去吃。我看有的朋友问我咋不唱歌了，乖乖来，我唱歌呢，你我甩的都不好意思了，你知道呗。马上进入收尾阶段，已经结束了啊，干完。